好了，听完鸡汤啊，我们要正式讲课了。那这一章呢，咱们就来讲这个面向对象。那这个面向对象编程啊，坦白来讲，对于小白，好多人可能自学的时候啊，那你学这个面向对象编程，觉得很费解。包括我在线下之前讲课的时候，很多人遇到这个地方啊，就很容易懵逼啊，很容易懵逼。那后来其实我总结出一些经验啊，我觉得包括我自己学的时候也是懵逼。后来我总结出来，其实呢，首先面向对象非常简单，一点儿都不难，啊，那之所以很多人在学的时候懵逼啊，这个我觉得主要两个原因。第一个呢，就是这个你看的这个教程不好啊，对吧？甭管是书还是视频，这个老师教的不好，因为很多老师他只是啊，就是按照我不知道从谁开始的，就是按照那种非常传统的方式啊，上来就给你讲什么是面向对象，什么就真的是干讲啊，硬讲。那这种就很容易懵逼。那另外一种方式呢，就是什么呀？另外一个原因就是，面向对象是完全另外一种编程思维啊。那它语法上没什么难度，难的就是说你这个编程思维没有转换过来啊。那它你可能一开始觉得哎不太好理解，但是我还是告诉你，这个东西很简单啊。那所以通过这一章学习，你只要认真学下来啊，你就慢慢就是你就可以。你就可以写面向对象的这个代码了啊，它是非常重要的啊，因为我后面写的各种软件，复杂的大型的软件，全都是基于面向对象的一个思想几乎，所以呢，咱们这里必须要把它搞定啊。那我给大家讲的方式肯定不是干讲了，肯定是要这种什么呀啊，这个一点点给大家引入进来。所以呢，在讲这个啊面向对象到底是什么之前，我们先给大家引入一个引子啊，这个引子就是说，假如你现在是一个公司的游戏开发人员，你们接到一款新的这个游戏的需求，这个游戏其实就是人狗大战啊，就是很简单，就是人和狗可以打仗啊，对吧？那人和狗可以打仗就是什么呢？那你稍等啊，咱在这写，相当于你呢可以有多条狗，哎，我刚开始用这个 Markdown 的编辑器也不太熟啊。那你可以有多条狗，对吧？多条狗，然后呢，每个狗干嘛呀？每个狗啊，有这个什么呀？有这个不同的参数，对吧？比如说名字啊，品种啊，对吧？品种，然后还有它的攻击力，对不对？比如说攻击力，有的时候你要是个藏獒咬你狗死了，是不是啊？啊，然后那，还有可以有多个人，哎，不好用啊，多个人对吧？那每个人可以就是人也可以有年龄对吧？姓名啊，年龄。那然后呢，狗可以咬人，人可以打狗，哎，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一个需求啊。我想让你用我们前面学的基础，把它给它做出来啊，把它做出来。好，同学们，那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想这个东西到底怎么弄，是吧？到底怎么？咱们之前学了已经有函数，是吧？有模块啊。那你想搞一个这个东西，可怎么弄出来啊？这个需求可怎么做出来？那你现在可能不知道啊，如何下手？不着急啊，咱们一点来剖析。说，首先咱们来看一下啊，在游戏里如何去描述这么一条狗啊，就是我如何通过代码把这一条狗给描述出来。其实呢，说白了，我们真正打游戏看到的，甭管吃鸡游戏，你看到的这种，这个人跟那个人打，这个人可以跑步，可以走路，其实本质上还是一些，怎么讲，就是你把它变成代码，其实相当于还是一些相当于这个人他长什么样子，他这个拿的什么枪，对不对？他现在生命值有多少，还是变成数据的这种东西，对吧？那既然有数据，他需要把数据存下来。那一个人生成一个游戏角色，对吧？那他可能产生很多的细节的一些数据，比如说他穿的什么衣服，对吧？他这个手枪是什么样子的，对吧？他这个生命值是什么样？他这些数据有很多，所以我们就把这些数据存下来，对吧？咱们先看这，比如说我存一个游戏角色，这些数据要怎么存？比如说咱们就说这个狗，对吧？那个狗呢，它这个什么呀？有名字，对吧？有这个类型，对吧？比如说它是品种，对吧？D-type 吧。然后它还有这个什么攻击力，对不对？Attack 啊，攻击力。
attack 就是攻击的意思。当然可能还会有很多它的年龄，对吧？它是公狗还是母狗，你可以存很多，对吧？它是颜色是黑色白色还是什么金色，对吧？那这些东西你要存怎么存呢？啊，你当然可以用什么列表，用什么，对吧？字典用什么存在数据库里。所以我们这里简单来看呢，我们其实简单可以给它存到字典里，对吧？咱们比如说存在一个字典里，就这就是一个，假如说这是一个 dog 的，好吧？啊，存在一个字典，啊，然后呢，它的 name， 然后等一个，比如说，什么吧，比如说是咱们旁边讲课的那个外部老师马吉吉老师，啊，这是我们的一条狗。然后呢，它的这个类型，对吧？啊，马吉吉老师呢是一条那个什么呀？比如说京巴，好吧，对吧？然后那京巴大家知道，它这个咬人咬的不疼啊，是吧？所以咱们可以看它的攻击力啊，比如说是这个什么呀？是这个30，就咬你一口，你掉就是这个人就掉30%的血，对吧？咬三口就快死了，好吗？那相当于，当然你还可以存更多啊啊参数。那相当于你真正游戏在打起来的时候，你比如说它掉血也好，这个打咬了一口也好什么的，其实本质上都是对这些数据值的一些什么，对不对？啊，你打游戏，你被别人打了一枪，是吧？那你就开始掉血，那个血值就降下来了。本质上其实就是改你这个角色里的这些参数值，是不是啊？能理解吧？所以呢？本质上我们看到的游戏里的各种游动的走动的这种角色或者动态的这些东西，其实就是一堆堆这样的一些数据，好吗？然后不同的数据，不同的一堆堆数据之间进行交互。我有一个 dog 的，我看到还有一个人的，对吧？就两组字典，就人的这个字典跟那个 dog 的这个字典进行通过一些动作进行交互啊，夸你这里的值就加一下，他那里值就减一下，对吧？就是这个样子，好吗？所以我通过这个想表达就是，我在游戏里描述一条狗，其实就是一个字典，那这就可以被认为是一条狗，能理解吗？这就是一条狗啊。然后呢，我们通过一些方式啊，让这个狗的这个数据能动态起来，对不对啊？通过一个动作给它加一个咬人的动作，对不对？那它一咬人执行一下，比如说咬人这个动作就是一个函数，比如说，对不对？我们可以地方一个 bite， 对吧？这是咬人的意思，对不对？咬哪个呢 ？Person obj 啊，咬这个人具体的对象，对吧？然后呢，我们就干嘛呀 ？Person obj 点这个什么呀？它可能有一个 life value 吧，啊 ，life value 就是它的血值，减等一个30，对不对？那它就掉血了，掉完血其实就相当于去改那个 person 的，就是改这个人的这个字典里，把它那个血值，对吧？它应该每个都有一个 life value 吧？它能理解吧？默认是100，对吧？我在这里减掉30，那个人的就会减掉了，对吧？我就通过这个动作，相当于通过这个狗这组字典，然后呢去调用什么呀？调用这个调用这个函数，然后呢就把这个咬的人血给它减了30，对吧？那你在游戏画面中，对吧？那通过这个游戏画面的开发工程师，然后再给你显示一个，哎，你血掉了30，能理解意思吗？啊 ，OK， 好，我通过这个就描述一条狗。那现在问题就来了，咱们这个需求是什么呀？它可以有多条狗，啊，能理解吧？它有多条狗，还有多个人，啊，那你要是你相当于你在游戏里每生成一条狗，你都自己在这里手写一遍这个，对吧？那你相当于干嘛？你就手写了好多遍，对吧？比如说这个是马吉吉二，这个它可能，对吧？就不是京巴了啊，它是藏獒，对吧？它的攻击力就变成80，无非就是对这些是什么呀？这个字典，对吧？改一下，那它现在呢就变成了两条狗，是不是啊？两条狗，那你会发现其实里面只有参数的值变化了，其他的东西都一样，对吧？因为狗嘛，它整个的这个品种都差不多，品种里面的这个参数就是品就是这个参数值，就 sorry 这个参数是差不多的，只不过是这个参数值不一样，对吧？这个叫京巴，这个叫藏獒，对不对？那像这种情况，我们写代码的时候，我们学函数就知道啊，对吧？你尽量的要减少这个重复代码，这就是重复代码，对吧？所以我们就干嘛？有多条狗，那我们就想办法给它变成啊，这个不重复的，对吧？就是相当于你现在有两条狗，我现在有200条狗，你不可能写200次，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把这个什么呢？就相当于这个把这个代码给它啊变得可复用起来啊，可复用起来，我就可以干嘛？把它写到一个函数里，
啊 ，define 一个 dog 吧，啊，这个就是一个 dog， 然后呢，可以把它参数传进来，对吧？参数比如说detype， 然后呢 attack， 好 attack value 先不用写，然后写这个 life value 默认都100，那就传这两个值就行了。然后呢，我们干嘛呢？把这个东西写到这儿，能理解吗？写到这儿的话，相当于，你看你啊，你的 name 给它在这里复制，sorry，detype，然后 attack value 咱们先不管啊，先给它注释掉，一会儿再写。life value 默认100。那好，现在你就生成了一条狗，只要一调用这个函数。那生成完这条狗之后，你要把这个生成的这一组值，你要返回到外面，对不对？那你就可以返回啊。return 这个 data，OK 吧？那这个时候，其实你想去生成多条狗就很简单，你执行一下第一，对吧？然后你给它传个值 name，然后呢，比如说马吉吉，对吧？然后呢，这个京巴，对吧？然后你就生成了一条，然后再生成第二条，是吧？这个是马吉吉二啊，藏獒，OK 吧？那你就生成了两条狗。是吧？这样的话，你就不需要写重复代码，对吧？然后你把两条狗也描述出来了，你写100条狗就执行100次就可以了。那你这个时候 print 这个什么呀？print 你的这个第一啊，第二，你会发现其实就是两个字典，能理解吗？啊，其实就是两个字典，对吧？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你在这里其实是写了一个什么呀？就是大家想啊，相当于你其实是写了一个模板，对吧？这是一个模板。对吧？然后呢，你就把传的参数不同，然后你就生成了具体的这个值，具体的实体，相当于这个东西叫模板，对吧？这个东西是具体的实体，实体，对不对？啊，这是模板，这是实体。然后呢，大家注意啊，你在开发游戏的时候，你已经想到了啊，只要涉及到这种，对吧？这个一。有多个角色，对不对？相当于这个狗是一个角色，现在有一就是一个角色可以产生多个实体，对吧？这个你相当于有京巴、有藏獒，还有什么这个二哈，还有什么这种，那具体的就是实体，这个就是模板啊。那你涉及到有这种多个实体的情况下，你可能就要先考虑，对吧？先把这些干嘛呀？把它开发成一个模板的形式，然后再去具体的给它一个个的变成实际的实体啊。好。那我们通过这个，其实就把这个什么呀，把这个很多条狗就给它生成了。然后呢，大家来看啊，每条狗的这个攻击力啊，是不一样的，对吧？你这个藏獒，那就是我根据你这个类型，它攻击力不一样，所以怎么讲？就是我当然可以在这里传进来，比如说你攻击力是30还是50，对吧？可以传进来，但是我想让它变成一个。就是根据它的类型来进行自动的去识别它的攻击力啊，就是类型跟攻击力已经关联了啊，就不用它调用的时候传，就它传的是京巴，我就给它自动赋一个攻击力。所以呢，我在这里写一个干嘛呢？写一个字典，这个字典里面就把这个攻击力跟这个类型啊，给它这个什么呀？给它这个对应好，对吧？比如说京巴，它就是30。啊，比如说它是藏獒，它就是个80，咬一口就死了，对吧？它可能还有什么其他的，这我就不写了。那这种情况下，然后接下来呢，当在这个函数被调用的时候，我就判断，哎，我就判断我要给这个攻击力赋值嘛，对吧？我就判断它这个传进来的类型是什么啊，在这里面，对吧？这如果是京巴，我就自动的赋这个值，好吗？啊。所以我在这里进行判断，if 这个什么呀？if 这个 dtype 啊，in 这个 attack values，对不对？啊，attack value 就攻击力里面，我就干嘛呢？就直接给上面这个 data，看到没有？这个上面的 data 直接给它赋值，对吧？就是 dtype，sorry，val，对吧？就是它的攻击力，然后等于什么呢？等于这个 a attack value 下的。什么呀？是不是这个什么呀？D type 啊，
对吧？传进来的如果是京巴，它就去找这个值，是吧？传进来是藏獒，它就找这个值，这就自动了，对不对？相当于我就给它附上了攻击力，是吧？那如果是，假如可能它这个品种在这里边没有，对吧？就它可能写了一个是什么呀？写了一个日本田园犬，是吧？那日本田园犬不在这个里面，那怎么办？我就可以给它附成一个默认的对吧？默认，比如说它的攻击力就是15吧，好不好？这是一个默认攻击力。那好，相当于这种情况下我这个狗就可以干嘛呀？有攻击力了，好吧？有攻击力了。那你接下来咱们是不是再生成这个人呢？生成这个人OK，我先执行一下，让你看一下。你看它这攻击力一个30，是不是一个？在这里，找不到，是不是80啊？对吧？好，那接下来呢，咱们来生成一个人。这个人其实也是一样的，person，对吧？然后传上 name，传上 age，比如说那个年龄，根据年龄不同，它可能攻击力也不一样，是吧？那也是一个 data，对吧？咱们也可以给它这样赋值，对吧？name 等一个 name，然后 age 等一个 age，对吧？然后呢，这个 life value 反正默认初始值都是100，对吧？然后攻击力呢，对不对？那你就可以判断，如果 if 这个 age，对吧，大于一个，大于一个18岁，对吧？他就成人了，成人的攻击力就比较高，是吧？咱们就可以看 attack value，它就等于一个什么呀？等于一个比如说50对吧？那否则呢？否则它的 attack value 可能就等于一个什么呀？等于一个30，好吧？那相当于这两个角色的模板，其实我已经生成了。接下来你实体的话，是不是你看在这里生成了两个狗，对吧？你接下来再生成一个人嘛，对吧？person，sorry，我得 return 这个 data，对吧？返回到外面，相当于 return 之后就 return 给这个变量了，对吧？那这个变量其实就是代表这一组数据了，是不是？那 person 传进来的就是，比如说是我，对吧？我22岁，已经是成人了。好，那你现在的话，其实就生成了三个什么呀？三个实体，大家来看一下，对吧？有两条狗，是不是啊？还有这个什么呀？还有一个人，对不对？那相当于你在这个游戏里三个这个游戏的玩家，其实已经生成了。那接下来就干嘛呢？接下来是不是要通？说白了，你游戏的交互其实是要通过这种，它这种动作，然后对吧？比如说我砍你一刀，我咬你一口，你掉血，对吧？通过这种动作的交互，导致这些数据的变化，能理解吗？通过动作的交互导致数据的变化，所以我们要现在要做动作。那动作呢？咱们刚才讲过，其实是不是你就可以搞一个类似函数，对吧？函数执行这个函数就代表咬了一口，对吧？比如说 bite，对吧？叫 dog bite，狗咬那你咬谁呀？对不对？那你咬谁？还有一个是谁咬啊？对吧？就是怎么讲？你先说咬谁吧？咬谁？那你是不是把这个人传进来啊？person obj 其实就是把这个人的这组数据给它传进来。我知道咬的谁才能捡谁的血，对不对？并且我要知道谁咬的，对不对？谁咬的也要传进来，那就是什么呀？这个 dog obj 好吗？把这两个传进来，然后呢，我就 print 一下这个什么呀？这个。狗，对吧？然后把这个名字传进来，狗在咬，在咬这个什么，咬了这个人，谁一口呢？这个人掉血多少，是吧？把它掉了多少血，是不是？然后呢？掉了多少血？还有血量，对吧？还有血量多少，对吧？那你写了一个这样的东西，对不对？我们给它传进来，咱传进来的这个 dog obj 其实就是 dog obj 下的什么呀？name，因为我要传啊，不是这个 name，是这样的。
为什么我传进来的其实就是这个狗的这个字典，同意吧？咱们在这里生成这个字典，对吧？你要调它的，把它名字打印出来嘛，对吧？把这个狗的这个名字传进来，然后它咬了谁一口呢？咬了这个人一口，对吧？咱们就是 person obj 下的什么呀？name 就是这样。然后呢，这个什么呀？这个人就掉血多少呢？人掉血多少？那掉血多少其实就是狗咬一口，狗的攻击力是多少？狗的攻击力是不是叫 attack value 啊？对吧？所以人掉的血就是狗的攻击力，对吧？那能理解哈？人掉血多少，狗攻击力多少，人就掉血多少，对吧？所以那就是 dog obj 点这个什么呀？attack value。attack value 对吧？然后呢，接下来人掉血完了之后，他的人还有多少血量呢？就是这个什么呀？人的这个 life value 还剩多少，对不对？啊，就是people person obj 下的啊，已经超出去了，他们这样。啊，为了让你方便看啊，好吧，life obj，这是什么呀？叫它的 life value，能理解吗？相当于这样的话，大家看，狗咬了这个人，人掉血多少？狗的攻击力相当于人还剩多少？就是这样，对吧？那你这样一打印啊，打印完了之后，这当然你还要真正执行这个掉血动作，对不对？所以你要先干嘛呢？先把这个 person，其实你就是相当于改谁呀、啊？那狗咬了人一口，狗掉血了，对吧？人掉血了，狗没事儿，对吧？那就是把人的这个数据改掉，啊，把人的这个 life value 等于一个狗的攻击力，是不是啊？啊，就是 dog obj 的等于一个 dog obj 的什么呀？攻击力 attack value，对不对？啊，就是这个。相当于就是执行咬人动作了，对吧？啊，咬完动作之后你就得掉血嘛，是吧？然后最后打印一下，能理解意思吗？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干嘛呀？直接啊，这个 dog bite，然后呢，我们就 sorry，我要写到这个啊，写这里，哎，没事，就写在这就可以。dog bite，然后把这个用京巴啊咬了这个 Alex 一口，马吉吉咬了 Alex 一口，看着啊，我执行这个动作啊，就相当于两个游戏角色马吉吉和 Alex 进行交互了，好吗？然后执行一下，大家看，也不错啊。你看马吉吉咬了 Alex 一口，人掉血30，还有血量30，哎，不对呀、啊。我还有血量，怎么还剩30啊？Life person life value，dog 的 attack value，还有血量30，我看看啊，狗的攻击力，我京巴的攻击力不是30吗？那我应该还剩70啊。咱们看哪里可能写错了啊？这个没关系，咱们排错。person 的 life value 等于一个 dog 的。attack value，哦，sorry，不是等于，是减等于，对吧？你不能让它直接等于啊，对吧？就是人的这个生命值还剩，减掉这个 dog 的攻击值，对不对？减等于啊。那我们执行一下，这个时候大家看，人的血量还剩70，掉血30，对吧？你再打印一下，你看都是这样的。你反过来，人其实也可以打狗的，对吧？那你人你咬我一口，我要打你，对不对？那你怎么办？你其实一样的，是吧？那你就这个什么呀？这个。打狗，就是打狗有一个人嘛，beat 嘛，对不对？打的意思，啊，你也要传进来，把这个 person ob 就传进来，谁打的，打的谁，对不对？你都得传进来。然后呢，其实正好就跟上面相反，你现在就要减这个狗的血量，对吧？那你就是 dog obj，然后呢，这个它的 life vl，对吧？减等于一个人的攻击力，对不对？Person obj 下的这个啊
attack VL，对不对？监控执行这个打人的动作啊，打狗的动作，对吧？然后你 print 也是一样的，print 相当于就是对吧？人这个谁啊？这个打了啊？这个谁打了狗？一棒是吧？用打狗棒打的，好吧？然后呢，这个什么呢？这个狗，对吧？就掉血多少啊？它就掉血啊，有多少，对不对？然后还有血量有多少，对不对？血量啊，然后。这样是不是啊？人打狗，然后来，那现在就是人是谁呢？Person obj 下的这个 name 对不对？然后呢，打了这个谁呀？打了这个打了这个狗一棒，就是 dog obj 下的。name 对吧？然后呢，还有这个血量是多少啊？血量是啊，狗掉血是多少？狗的掉血就是哦，狗的掉血的值就是人的攻击力，对不对？其实这里是 person obj 下的 attack value 对吧？然后狗还有血量多少呢？到个 obj 下的。Life value，能理解吗？对吧？是不是跟上面其实一样的啊？正好这个相反一下，那你这个时候其实就可以写一个什么呀？就是 beat 了，对吧？把这个 P1 传进去啊，打一下 D1，对吧？咱那正好相反，对吧？你咬我一口，我打你一下，是不是啊？你这样，你看，写错了，第43行 attack value，哦，少写了一个。少写了一个 k，执行一下，大家看，你看人是不是又打了马叽叽一棒啊？狗掉血50%，还剩血量50，对不对？那你这个就形成了两个角色之间的这种互相的一个交互了，好吧？那通过这个啊，我们就知道我们理解一个什么东西，我们理解一个模板和实体的意思，实体就实体模板是这个，对吧？实体是生成的具体的角色。然后两个角色之间通过这种函数进行一个动作的交互，好吧？那你说理解了这个之后，你讲这个引子跟面向对象有什么关系？别着急，咱引子还没完啊！你只要把这个引子学完了，你基本上后面我就告诉你，面向对象你就差不多很容易理解了，好吧？啊，咱们引子接下来啊还有下一小步啊，这个视频比较长，我先停一下。